我想改变，但我不知道适不适应到。这么多年了，每朝都行同一条路，要行另一条路会不见了原来的嘢。但读得这么辛苦，都是想行条阔啲嘅路啫。新路就在前面，是怎样我不知道，但我依然会一早起身行新路，识到新的人新的嘢，挺好啊。改变都不是那么难适应的。